你相信吗？自己做的冰红茶比卖的还要好喝，而且做法也很简单哟。1000毫升的水加100克冰糖，两袋红茶包，煮开后再焖10分钟。3个柠檬加盐搓洗，这样可以清洗掉柠檬表面的蜡，也更健康。红茶煮出来的颜色太漂亮了，然后再把柠檬汁加进去，颜色会更通透。不喜欢加冰糖的话，也可以把红茶放到常温之后再加蜂蜜调味，喝的时候加点冰块就更过瘾了。好啦，早点睡呀，晚安。